有请主持人张春。谢谢谢谢现场的观众朋友们，谢谢大家。欢迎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走进天津卫视的大型情感节目《爱情保卫战》，来看一看今天请到的四位老师是谁。他们是著名的情感专家周晓鹏周老师，欢迎周老师。著名情感作家陆琪老师，欢迎陆老师。著名的节目主持人严炳宏严老师，欢迎严老师。涂磊涂老师，欢迎涂老师。来吧，了解一下今天这对嘉宾的基本情况，各位请看。我们在一起一年多了，他对我非常非常的好，对我的照顾总是无微不至的。这一年里我付出了很多，但是他的行为让我觉得自己做的一切都是白费，我真的很累。他明明对我那么好，为什么还要和我分手呢？我今天来希望他能够和我和好，我真的不想和他分手。我觉得我们之间没有未来，阻碍在我们前面的困难太多了，理智告诉我我们不应该继续走下去了。掌声有请这一对，有请。王先生41岁，来自河北职员。周女士25岁，来自河北职员。来，有请两位，有请。欢迎两位啊。这个怎么认识的呀、啊、王先生和他？交友软件上面认识的。交友软件？对，里边有个群啊，我们在群里边认识的，然后我加好友聊天，然后出来吃饭什么的，慢慢的完了我都开始追求他啊，然后他都同意了，我们就在一起了。谈了多久啊？一年多了吧。今天来这儿是因为什么呀？他一直要求跟我复合嘛，我跟他分手了。分手了？对。分手多久了？分手一个多月了。您提出来的？我。您要跟人复合？对，我是来要跟他复合的。为什么分手啊？因为就是有一次我们两个去外边吃饭，他去洗手间，正好手机就是放我旁边了，来了个提示、啊、我都点开看了一下，好奇嘛，我一看是个小男生跟他聊天，聊得挺多，然后还不止这一个小男生，好几个，然后就说那个聊天软件吧，就是本身我们就在那上面认识的，然后就是我就想着他跟我在一起吧，肯定是说咱是凑合的，就是以后想找到一个更好的要把我换掉，我心里挺不踏实的啊，也挺没安全感，我都想着要跟他分开，但是我对他挺好的，他对我这样我都感觉挺对不起我的。等于说您发现您现在的女朋友跟其他的男生还在聊天？对，还挺多。那这个聊天您看到的就是很正常的聊天内容呢，还是说这个聊天跟正常的异性之间聊天就不太一样？聊天内容倒没什么，但是都我都想我们那时候开始也都聊点生活吧，也不会聊感情上的事儿。所以您觉得这苗头不好？对对，赶紧就跑是吧？对啊。主持人不是像他说的那样的、啊、其实也没有聊一些不该聊的呀，他总是就是不太相信我。哦，你听刚才这个王先生他说聊天的内容都很正常，但是你们不就是那么聊上的吗？是这意思吧？对，所以是担心嘛。啊，为什么要复合呢？分开有一个多月了嘛、哦、就是感觉自己这话还是说离不开他吧，特别想念他。离不开是指情感上面有寄托是吧？就是我对他产生一种依赖吧，就是对我太好了那种。怎么对你好呢？就是包括出去我主动买东西，有一些小惊喜呀，特别宠着我。哦，我以为这些事儿你都忘了呢，我以前对他真的特别好啊，我都付出太多了，我也没要过索取，都没想过要索取什么，都是一味的付出。比方说出去吃饭看电影什么的，从来没让他花过钱，但是我感觉也正常，谈恋爱嘛对吧，男生花点钱也很正常对吧，包括吃东西把好的留给他吃，吃螃蟹我把这个肉晃着给他，我都啃个螃蟹爪啊。他上班那地方中午吃饭也不太方便，我挺心疼他的，给他送饭，但是都说他每天送饭是吧？还是每天中午都去自己做的还是点的外卖啊？开始点外卖，都是点外卖、哦、他也还挺挑食，就爱吃那个干锅土豆片跟那个椒盐玉米、哦、然后这两道菜还是挺难做啊、哦、然后我都想办法学呗，学会了给他做。嗯，然后他上一坐办公室嘛，嗯，颈椎还不太好，腰疼还头晕，我都想着找地方学学推拿按摩的。那意思就是送完饭他吃完您还给他按摩是吗？对，
咱们有休息区嘛，啊，吃饭我都说在休息区的沙发上，就是给他按颈椎啥的，我感觉对他挺好的。天冷的时候，每次出去，我都每天在包里准备点那个暖宝宝，看他穿的少了，我都给他贴上点，就是怕他冻着吧，他跟照顾孩子一样。啊，就是这些事儿吧，挺多挺多的，我感觉我付出挺多的，我也没得到过啥，但是我都想着对他好，希望他跟我在一起，感情上是一心一意的，没想到。还做这些事儿，我接受不了。我方便问问吗？就是，以前结过婚吗？结过婚。这谈了一年多，他的父母知道你们之间的关系吗？知道。什么态度啊？倒是开始肯定会反对呀、啊。嗯。倒是后来倒是说考验我呗，倒是不怎么反对了，但是也没特别同意。啊、哦，您周围的朋友对您这个女朋友和对你们的关系怎么看？多数都是反对。到时候你找个这么年轻的也不会照顾人，嗯，对吧，到时候你还挺累的，都是劝我找个岁数大点的能够相互照顾的，就是踏实过日子那种，就让我实际一点、哦、这意思。那你们这次分手了一个多月，在这个一个多月期间还有联系吗？我给他打电话他一直没接啊。今天来的目的是就是想跟他复合是吧？对。刚才你用了一个就是叫依靠，他是个依靠是吧？对。你喜欢他吗？我喜欢他。喜欢他什么呢？这个反正我们要这么一听吧，我也会喜欢。你说每天中午给送饭，然后还给按摩，冷了还知道给你贴暖宝宝，就感觉太好了。就是因为这些吗？嗯，不是啊，因为他吧，就是给我的感觉就是特别稳重踏实，我就感觉跟他在一起就是那种安全感就别人给不了啊。说白了就是他让你觉得挺安全的是吧？但是我跟你在一起我没有安全感。你如果说不希望我去有这些聊天软件之类的，我完全可以删掉，现在只要是能回到我身边什么都可以。当初认他之后吧，我都立马都删了，我感觉已经认识他了对吧，好好在一起呗、啊、立马都删了。然后我希望他也删，他说过段时间吧，我说也行、啊、对吧。哎，你怎么这次这么大的决心啊？他感觉我这对他这么好，他说我也不求什么对吧，他求他能踏实跟我在一起，但是他没给我这种感觉，我都感觉他肯定是想要找个好的把我换了，就是这种感觉。哦，主持人我真没有这么想。嗯，是在聊，但是真的没有聊一些这个暧昧的东西啊。他刚才讲了一堆在你们一年多的交往过程当中他为你做的事情啊，哎，你回忆一下在这一年多当中你为他做过什么。嗯，包括他下班晚的时候吧，就是我们下班之后就是会看个电影啊，吃个饭啊，然后我都会等他特别特别晚。哦，就是不管多晚的时候我都会去等，因为只要是下班能看见他，然后我就感觉特别开心特别幸福。哦，就是等待是你为他做的一件事儿是吧？啊，对未来有什么打算吗？就是想以后就是嫁给他嘛，然后在一起就是享受这种甜蜜幸福。所以今天来你是想让我们帮你劝说他？对，我今天是来主要是想跟他复合的。复合之后呢就结婚了？我有这个打算。老王着急结婚吗？着急，因为我岁数也不小了，这时间也挺长，这谈了一年说分就分了。但是这个事儿我心里一直想不明白，我对他这么好，他说他这么对我，我想不通现在、啊、这可咋整啊，你非要和是吧。嗯，就是有一句话说得好嘛，就是分开之后才知道对方的优点，知道他的好。不是，他的好是什么呀、就是包括之前给我送饭呀，因为他总在坚持、啊、你看有的送饭就没有送那么长时间，就是我们在一起一年多了他一直坚持给我送饭，然后总是把最好的留给我、啊、然后总带我出去，因为我特别喜欢旅游，他总就是带着我出去玩。所以他对你基本可以用一个词叫投其所好，你喜欢什么他就给你什么对吧？对，因为他真的特别宠着我啊。他以后要给不了呢想过吧？我想不会吧，就是我都感觉我还在沉浸在那种就是一直宠着我惯着我、那个、他总有一天他宠不动你吧，因为他毕竟比你大那么多岁嘛。咱们从那以后我可以就是学着做饭，然后学着做家务，可以照顾他啊。行，要人家老王就坚定分手，你能接受吗？我不管怎么样吧，我会尽我自己最大的努力去挽回这段感情。
行吧，你们看看这应该怎么办吧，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我先说女生吧，其实在刚才你在描述之前你们分手的那件事情的时候，我听到了一个地方，我并没有认为你真的懂他当时的伤心和难过。因为他刚才说了一句话，他说我看到有别的男人在跟他发信息，而且还是同样的我们交友网站上联系到的男生。所以我会觉得，如果真的两个恋人很真心的相恋，并且才一年时间非常的甜蜜的在一起，他怎么可能会有那么多无聊的时间去跟别的异性聊天呢？那一定是他们感情当中发生了一些不好的事情才会导致这样。那这种不好的事情，有可能他给到你的并不是真的你想要的，或者你想要的他还没有真正给到，所以才会导致你还要通过跟别人聊天去打发无聊的时光。你想恋人之间在一起，现在我们说除了上下班时间，恋人在一起也就那撑死了四五个小时，你居然还有那么多的无聊时光需要跟别人聊天去打发，那至少说明他其实并没有真正满足到你想要的那一个男人。他对你好，给你做饭，不舒服了给你按摩，好像我听到的就是一个爸爸做的事情。爸爸会跟女儿说这个东西好吃我给你吃，爸爸也会跟姑娘说这个是你喜欢的我买给你。可是我们并没有看到你们两个人有恋人之间的那种激情，所以姑娘你要想清楚，你到底想要跟什么样的男人谈恋爱结婚。如果仅仅想只是找一个照顾你的人，那这个不叫恋爱。好的爱情，好的婚姻，它一定是需要彼此互相的给予对方。而且最重要的，对于好的婚姻来讲，里边必须要有一个元素叫忠诚。你已经背离了你们的爱情，因为你无聊了嘛，你需要找别人来去排解，那你何苦还要再要回他来呢？你想想，你要回他的原因无非就是他之前对你的好，但不代表未来他还要给到你。所以姑娘，你想清楚你想要的人到底是什么样的，不要盲目的认为对方给你的暂时的好，你就认为那就是你未来全部的一片天。那其实对于王先生来讲也是一样的，你们两个人都需要想清楚，未来如果结婚，特别是你的二次婚姻，你想跟什么样的人在一起，你能给到别人什么，你又需要别人为你做什么。否则的话，你只是暂时的追了一个女孩，你把她娶回家门过后，你依然给不了她真的想要的，也许那一段婚姻又可能会导致离婚。所以各自反思吧。但是我今天想要劝姑娘的是，你想要的男人到底是什么样的，这是你一直没有搞清楚，所以才会去跟别人去聊天。所以你们好好想清楚再来做决定。现在很多小女孩啊，不知道为什么就爱得很骄纵，感觉对方做的一切都是理所当然的。就你站在这儿说他以前对我怎么样，送饭啊，按摩啊，一切好像都是理所当然的。其实姑娘，我跟你说一件事儿，所有的好都是有代价的，只不过有时候有些人把这些代价，他想要的东西藏在心里面不说出来，你以为是没有代价，其实是有的。你看他是有底线的嘛。为什么会骄纵呢？可能是选了比自己大十几岁的男人，然后就觉得你看我连你比我大我都不在乎，所以你欠我，多少少会有一些这样的心思。你也会有这样的想法，你比我小，所以我要对你好一点，对吧？错了，错在哪？你爱上一个比你大的男人是你的选择，不是你的付出，懂这意思吗？这不是你的牺牲，这是你的选择嘛，是你自己选的，所以他不欠你的，你们两个人还是平等的。你现在是因为他对你特别好，所以你要挽回他，对吧？嗯，对。嗯，是。我跟你说吧，为了一个人对自己的好而要去挽回他，这不是爱，这是公主病。为什么呢？因为我需要一个骑士，所以你不能走。你自己好好想一想，是不是因为我需要这份对我的好，所以我要挽回你？这不是爱。老王，我觉得你也不要觉得自己，你看我就知道怎么怎么样，我以前对你怎么怎么样，那是你自愿的，对吗？他也不欠你的。我建议你们看清对方，看清自己。姑娘，我教你一个，当你什么时候的时候你才真的爱上他了？当你看着他的时候就由衷的喜悦，而不是因为他对我的好，就看他就哎呀这人怎么那么可爱呢，由衷的开心的时候，你才是真的爱上他了，而不是在想着
我今天没有人给我按摩了，所以看清自己，看清对方。谢谢。女生，你可能以为说过去一年他对你的种种体贴是爱你，让你体会到了从来没有过的温存、包容、温暖。所以说，哎呀，我想嫁给他，因为他踏实稳重。但是你也需要青春活力，也需要分享和交流。这就是你为什么跟他谈恋爱之后还会去交友软件跟年轻男孩子聊天的原因，因为你跟他得不到你需求的这些交流、这些分享，他给不了你。所以要想清楚自己想要的感情是什么。先生，我想跟你说的是，你在交友软件上跟这个小姑娘聊天的时候，你就应该清楚地知道她能够承受的情感，她能够接受的生活方式。你宠了她一年，你现在戛然而止，真的是因为她和男孩子聊天，你就那么的晴天霹雳一般的就跟她分手吗？如果你真爱她，是不会就这么戛然而止的。你只不过是劲儿过了，你开始理智地思考了，哎呦，这样一个小女孩不适合我，我将来要跟她成家，她承担不起责任。你一年前不知道啊。我理解你想要找一份感情的迫切，但我希望毕竟我们年龄在这里，在你下一次进入恋爱进入婚姻之前，想清楚自己要的条件是什么。你心里明明是有的，我要找的是一个能够跟我共同承担风雨的女人，那就不要再招惹小姑娘好不好？谢谢。如果有一个年轻男生能像他一样对你好，如果还能帅一点就完美了。想过这事儿吗？之前的时候想过。想过哈，想得多。
继续，你们自己想清楚，一起进入真情流。我还是挺就是怀念原来的时候，我希望咱俩都能够好好珍惜，我还是愿意想跟你在一起，因为我这次来的目的主要都是想让咱俩复合。其实这段时间吧，我知道他挺不好过的，但是我心里比他还不好受呢，就是说我挺放不下他的，我们在一起挺不容易的，真的，但是我心里坎儿也是不太好过去，就让我想一想，行吧。女生放的是一束向日葵啊，王先生放的是一张纸条，来说说吧，女生先说你这个吧。他之前跟我说过，他是我的太阳，我是他的向日葵，向日葵离不开太阳，所以说我离不开他，我希望你永远做我的太阳。那是啥记忆啊？就是我写了张纸条给他，因为我感觉我们在一起的时候吧，就是一直是我在付出，我也没得到过什么，就是说还没得到什么呀。而且我是这么想的吧，就是我本来是分手来的，没什么东西可留给他的。人向日葵天天向着你啊，这阴着天头都搭下来了，你还没得到什么。但是来这之前我是这么想的啊。行，那纸条我能看一眼吗？能。啊。我实在想不出来你之前为我做过什么，爱没爱你啊？吃你饭的时候你开不开心啊？你揉肩膀的时候人家是享受了，你自己乐不乐呀？乐。行吧，回吧两位啊，谢谢啊。请关门，看结果吧，请开门。有请我们的小花童啊，各位请见证。没有谁能把你从我手上，你是我的只是天使为我能独占，没有谁能取代你在我心上。谢谢两位啊，祝你们开心啊。请回请回，谢谢。希望他们开心快乐。来了解下一句的基本情况，各位请看。我对他那么好，他却对我百般刁难，语录为我设置层层关卡，仿佛我永远也达不到他的标准。爱我就要做到我想要的呀，我就是想让你证明你足够爱我，什么都做不到那还说什么。我做的已经够多了，付出了那么多，什么都为他考虑，可在他口中我还是不够资格。爱情都是要历经磨难的，现在只有你付出了以后才会更加珍惜，我们的爱才会更长久。听起来像是一场爱情考验啊！来，掌声有请这一对，有请。张先生23岁，来自河北销售；王女士22岁，来自河北销售。来，有请两位，有请。欢迎两位哈！你说的爱情要历经磨难是吧？磨难吗？太难了，太难了。恋爱多久了？大概1年了吧。怎么认识的呀？通过一次朋友聚会。啊、哦，谁追的谁呀、啊？我先追着他。追了多久啊？追了也就1个月左右吧。追的时候并不磨难是吧？对。啊，在一起了磨难了哈、啊。说说你是怎么磨难的？说说你是怎么考验他的，好不好？谁先说？就刚开始在一起的时候嘛。啊、他就表现得挺任性的，后来吧，
越来对我是各种刁难啊，都刁难了啊。开始有些小脾气也挺正常的嘛，啊，可是后来不仅在我面前这样，在我父母面前也是一副天大地大他最大的样子。哦，您说事儿好不好啊？我们两个在同一家公司上班，我家呢离公司比较近，嗯，他是租的房子比较远。开始的时候呢，他就要求我每天接送他上下班啊，有时候赶上刮风天气下雨的时候，我就省去折腾的时间，把他带到我家住。每次他去我家的时候，我父母都是费尽周折，辛苦半天做一大桌子菜变着花样的。嗯，可他有时候可能不太合他胃口，他一口不带吃的。那我不想吃，非逼着我吃干嘛呀？我不想吃，在屋子里待着多好啊。不是他们在吃饭，你在屋里待着，还是你坐在餐桌上陪着他们待着？那我在餐桌上我又不想吃，我坐在那儿筷子一动不动的更不好吧？还不如不去吃呢呀，对吧？那你就吃两口呗。我不想吃啊。毕竟老人家辛苦做了半天，对吧？那我就是不想吃。一点也不给我妈面子，让她怎么下台呀，对吧？让她多为难呢。我就是不想吃，她非说我刁难她啊。行，然后后来没有办法，我和我妈妈解释说她身体不舒服啊，然后后来加了点菜给她端到屋子里装着样子喂了我妈。那她吃没吃啊？最后还是我吃了，她没吃。哦，还真有性格哈，姑娘。你说他总和我妈对着干，吃一些吃不着的醋啊。有一次周末我开车带我妈他两个出去买东西，我妈这个人呢平常容易晕车，然后我就说妈您开开窗户吧通通风。嗯，然后当时他就又不乐意了。这为啥呀？那我那天早上就跟他说了，我昨晚没睡好，脖子落枕了，那大冬天那开窗户我脖子受风了多难受呀。哦，是是，你落枕了脖子不能受风，可是我妈也晕车呀，毕竟老人家，你不能照顾一下吗？你关心你妈我理解，那我呢？那我就不难受了是吗？你不能考虑考虑我吗？当时就吵得热火朝天的，我母亲为了为难我，当时就说不用开了不用开了啊，到最后还是没开嘛。那要是不是你妈在中间打圆场的话，这窗户就开了呀，那我脖子就该受风了，就难受了。啊，是你脖子受风，这个可能是我考虑不周到。然后还有一次，对对对，这事儿怎么就你考虑不周到了呢？因为他脖子落枕嘛，不能受风。妈妈那天还晕车吗？对，还是对，就跟我妈晕车了。哎呀，还有一次，等等，没完呢这事儿。笑得特别灿烂啊，胜利了啊。我没有，就是落枕了，就是难受嘛。老人家难受吗？是他一开始跟我说什么要把我放在第一位置的。那你真把自己当第一了。说这个可能是我考虑不周，他脖子落枕。还你考虑不周呢？确你确实考虑不周，你往下说吧。我的天，来，你说我妈就有一次吃东西她都不乐意啊。我妈听他们老同事说，嗯，说现在年轻人都吃榴莲嘛。啊，吃榴莲。闻着臭，吃着香。然后当时我就叫外卖订了一个。啊。然后当时就是又不满意了。谁不满意？我女朋友。不满意啥？妈宝男呀，他妈前脚说想吃，后脚就埋，这不是妈宝男吗？这么听话。这听话不应该吗？强强说想吃，后脚就买了。网上都说这妈宝男不能嫁，现在就这样，结婚以后怎么办呀？天天吵架还得。我怎么就妈宝男了呢？对吧？我买个榴莲，咱三个一起吃，这怎么能就能定义为妈宝男呢？这不太无理取闹了吗？当时就给你闹了。对，当时甩着脸子给我妈干，最后我妈也没吃。哎呀，还乐呢哈。真骄傲哈。我没有。你看这个男朋友给你拿的是吧？我这都没什么，然后有一次吧。还没什么的啊？这你那是没什么啊，接着说啊。有一次我们大家庭聚会啊，我带着女朋友一起去的。嗯，我有个表妹呢，从小关系就很好。嗯，然后这次见面呢多聊了会儿，一回头介绍这就拉着脸子。那换谁谁高兴啊？你把我晾在那儿跟你表妹聊得热火朝天的，你想过我没呀？我多尴尬呀。然后后来在饭桌上吃饭，那么多家人长辈和他打招呼，他就低着头吃饭，也爱答不理的。你这样让我跟我妈多为难呢，多没面子呀。那你怎么没有考虑过我呢？你把我晾在那儿的时候呢，那我多尴尬呀。你都没有考虑我，为啥要顾及你的面子呢？是你带我去的吧？你就以我为中心就应该。哎呀，忍了又忍了这次。然后还有一次更奇葩的是，莫名其妙就不开心生气。嗯，然后我怎么问怎么问也不告诉我为什么。然后后来他闹着情绪连锤带打的干啥和我说，昨天晚上做梦梦到我和别的女人在一起了，不要他了啊。你好意思说？那不都是因为你平时对我关心不够吗？是是是，你要是多关心我一点，多爱我一点，我会做这样的梦吗？我当时气得都要炸了。
那他要提出跟你分手好不好啊？行吗？可以吗？就最近吧，最近我父母和我说我们两个在一起时间也不短了，如果我说真的爱他喜欢他，就把日子定一下吧。啊，然后我说行，回头我和他一商量，我说什么时候让我见一下你的父母啊？嗯，可他呢当时都给我拒绝了，我心里真的太难受了。拒绝你啥呀？就不带你见呗。对对对。有理由吗？理由特别多，需要我经过他的种种磨难，种种考验。还要考验啥呀？肯定不行呗。你说我带你去见我父母了，那咱俩的事儿就定了80%了。爱情是需要经历磨难的，你还没有通过层层关卡呢，要历经99-81难才行。行行行，你看他现在经历了几难啊？你说我和他谈个恋爱好像取经一样，你说啥时候带人见你父母啊？因为我们俩就好了1年多嘛，我想就是再时间长一点儿，就打算再过1年半载这样的。是是是，那您今天来这儿干嘛呢？我就是想知道，为啥他现在让我感觉我在他心里没那么重要。你觉得呢？我感觉也没什么呀。嗯，你今天为啥来啊？我就是觉得吧，我对他各种的包容，各种理解他，可他对我呢一点都不理解我，然后在我家在我父母面前也是那样。啊，不能收敛一下吗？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坚持下去了，太难了。哦，那就放弃呗。想过放弃吗？没有。哦，还是要坚持的是吧？对。平常女朋友对你好吗？对我呢也就可以吧，我主要是接受不了她在我家。我就问对你怎么样。对，在我父母面前啊，那种对你怎么样？说白了就是你现在还跟她在一起是因为什么？开始觉得她长得挺漂亮的，然后性格好，没成想越交往时间越长了，本性就暴露了。可是毕竟有感情嘛，毕竟在一起1年了。哦，行，听明白了。女生是不是还觉得特委屈呢？你委屈什么呀？你能说说吗？那一开始追我的时候说的那么好，说啥了？是他说要把我放在第一位的。行，你也信了是吧？现在他把你放在第一位了吗？有的时候没有。什么时候没有啊？就是刚才说要开窗户的事儿，他妈要是不阻拦，肯定窗户就开了吧。哎呀，你家里面就你一个吗？不是。你家里老几啊？老大。下面是弟弟还是妹妹啊？弟弟。你在家敢跟你妈这样吗？也没有过这样，他们都对我也挺好的。哦，都宠着你哈。因为家里就我一个闺女嘛。哦，他们知道你谈恋爱了吗？知道我谈恋爱啊，但是没有就是挺详细的给他介绍过。哦，为啥不呢？就想时间再长一点再介绍吗？所以他是你结婚的对象吗？那得看他表现了。好吧，来各位老师你们看看吧，这姑娘呀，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我接着问你最后那句话，你说还要看他表现，哪几点表现你觉得最重要？3点就好。我就是想什么事儿他都能让我感觉到我是最重要的，100%所有的事情都以你为优先。对，就老板叫我加班不要去，我要陪女朋友，是类似这样吧？嗯，那也得分什么事儿。不，以你为优先，你都排第一位。嗯，那第二个呢？嗯，就是看他平常还能不能变到像以前对我一样。以前对你不就是你说什么都听什么吗？对，现在就不这样了，感觉他没那么在乎我。就第一，以你的事情为优先；第二个，你说什么就得听什么。嗯。那第三呢？第三个就希望，他能有自己的空间发展。发展不了，老板加班他都不加班的，没有办法有自己的空间发展。所以我觉得你可以断了这个，还有没有第三个标准？没有，我们就两个就可以。就两个是吧？男生，你要知道你所谈恋爱的这个女生，就她是一个什么样的。我刚刚听完，我觉得她有3点。第一，她不知足，无论你做什么她都不满足，通通的你都达不到她的要求。第二，她不甘心，因为刚才你也说了她很漂亮啊，因为她漂亮我才追她，所以她觉得我这么漂亮你不配我。但是呢，因为你对我好这一点足够让我觉得你还有一点配我，但是还不够，所以你还要做到他说什么你听什么，他叫你干嘛你就干嘛。所以这是2点。第3点
这个女生她的心中没有孝道。刚刚我们说，你说她是妈宝男，我们往往说妈宝是什么？妈妈叫她做什么，她就做什么，她自己都不知道对错的分辨。可是我们传统说的孝顺是，我知道父母养我不容易，我知道父母的身体情况有些时候不允许，我必须要懂得体恤他们，我不是盲目的顺从，我不是我妈叫我今天要干嘛我就干嘛。如果她真的是一个妈宝男的话，我要是她妈，我就说窗户打开我不舒服。可是她没有这么做，所以她不是一个妈宝男。再说了，如果她真的是一个妈宝男的话，我倒觉得她妈妈不会选你这样的儿媳妇，至少她妈妈会当着你的面把那个榴莲给吃下去，不会让自己也难受，因为她在为她的儿子考虑。所以男士考虑好，女生你也考虑好，你到底要的是什么。如果你做不到最起码的孝顺和尊重老人，你可能在爱情当中永远得不到你想要的爱。姐姐，你觉得自己特好看是吗？特公主，所有人都得宠着你，对你好，都得惯着你。其实我对女孩子的看法很简单，我觉得一个女孩子时尚啊漂亮啊也没那么重要，甚至于有一些撒娇有一些任性也可以，但是一定要有最基本的善良和教养。一个姑娘要连一点最基本的教养都没有，你再好看我都觉得你是丑的。自我一点没什么，但不要自私。一个人如果连对自己男朋友的母亲都没有基本的谦逊尊重，这里面有什么爱？我根本看不出有什么爱，无非就是掠夺嘛，对吗？你们都得对我好，凭什么？姑娘，你身上究竟有什么样的资本，什么样的资格可以支撑你这样去伤害一个爱你的人？你有什么资格去伤害一个爱你的人的母亲呢？你今天站在台上还沾沾自喜，还觉得自己赢了，赢什么了呀？今天你可能还小还不懂，但等到十年二十年之后你再来看今天，你会发现自己以前做过事情太丑了。我建议你回家好好想想再来谈恋爱，好吧？就这样。我先不说女生了啊，我先说你男生，你就这样看你妈受欺负啊？啊，一个老人晕车就为了一个年轻人落枕了，窗户都不能开，你怎么想的？你连起码父母的尊严都不能维护，你有什么资格去谈恋爱成自己的家呢？你自己立不起来，害着你父母跟你一起受欺负，你难道不应该去反思啊？一个男生一个男人做事就是要界限分明，孝顺父母是没有任何事情能够改变的，尤其是这种完全的听着让人都说不过去的欺负老人的这种事情，怎么能让它发生啊？所以你爸妈真应该好好的教训你一顿，当做好那一桌子饭，这女朋友不给脸不吃的时候，把你也赶出去好了。你们自己去过日子吗？我做的饭你们不吃，自己做去，看看你们俩能过成什么日子，别赖在我家里。所以你真的如果通过这场录制感觉到了自己做不妥的地方，做个好男儿，既要保护自己未来的妻子，又要维护父母的尊重孝顺他，这是一个男人该做的事。女生还没过门呢就踩在婆婆头上了，哪个婆婆敢让你进家门啊？我这个话也不是光说给你啊，我真的是劝所有的女孩子，想要在男朋友心中争自己和男朋友的妈妈谁重要，这都是一个特别傻的命题。你加倍的去爱男方的妈妈，换得的就是你男朋友对你加倍的爱，而你对男方妈妈的不孝顺，迟早这些不愉快还到你头上。所以做个好姑娘，做自己本本分分应该做的事儿，好吗？谢谢。其实一切都是必然的，他在家里父母一直是顺着自己的，他当然想找一个折腾自己的，要不然的话他的人生是无趣的。所以从他父母纵容他的那一天起，就注定了将来不光要受儿子的气，还要受儿媳妇的气。有很多追求者吧，为什么找他呢？在众多的追求者当中选择的是他呢？我喜欢踏实。踏实，我看是顺从。
听话。不过你想想一下看，迟早一天你也会烦他的。那人呢、啊、越顺着自己的人越不容易珍惜，越是逆着自己的人他越是喜欢跟他来上几回合。他如果一直顺从你，顺从惯了，总有一天你也喜欢一个来折腾你的。对于男生来说，宠自己的女人不是错，也没什么丢面子的，但至少有一点，他得尊重自己的母亲。母亲爱了你20多年，因为你，因为给你面子，在那个车上忍气吞声，你难道一点感触都没有？你关了房间，你怎么样都无所谓，但是当你们三个人共同存在，这两个女人共同存在的时候，你为什么不能给自己母亲一点点尊严？如果这点尊严你都不能给母亲，你这点骨气都没有的话，你迟早有一天会被她甩了的。因为在她的眼里，你不是男朋友，只是一个受她使唤的一个随从而已。你得不到她的珍惜，你还渴望跟她举案齐眉吗？不可能的。听明白了没有？就这个。姑娘，一个爱情没有困难就没有困难嘛，正常去谈嘛，为什么要追求有困难，要搞磨难呢？一年的磨难都经过之后，一辈子他就不变了吗？怎么可能啊？换别的男人一件事儿两件事儿，到第二件事儿的时候已经分手了，你还打算这么做啊？如果你再这样的话，我觉得是你人生的问题，不是爱情的问题。兄弟，这都能忍，你还有什么忍不了的呀？你爱情里面有底线吗？你告诉我。可能是我对他太了……你有底线吗？一起进入真情60秒。一开始是你跟我说，不论什么事儿都会把我放在第一位的，说会为我上9天揽月，下5阳捉鳖。你要是觉得我那样都不行，那我就不这样了呗。那毕竟是甜蜜语，而现实毕竟是有些事情不能够做到的。可是你现在在我面前，在我母亲面前，真的让我太为难了。不知道该怎么坚持下去。下午阳捉鳖，信呐？啊？哎呀，你是真聪明啊！去吧。手机啊，女生为什么把这手机当成记忆放在里头呢？那是一个手机壳，是用我们俩的一张照片啊定做的。那张照片是我们在海边拍的，当时他就跟我说，我一定会永远对你好的，如果哪天对你不好了，你就把我踢到海里去。就是当时你说的誓言，你还记得吗？行，你那个是什么呀？气死我了。这个呢，我希望他从鸡蛋里把这骨头拔出来。我感觉他现在对我的状态呢，就像鸡蛋里挑骨头一样，各种为难我、刁难我、无理取闹。这还叫鸡蛋里挑骨头啊？我答应对你好，不意味着你就有权利伤害我周边的所有人呢、啊？这是个什么逻辑啊？行，你们俩就回去吧。哎呀，来，请关门啊。看他们俩的选择吧，请开门。哎，你以后能稍微尊重点长辈吗，孩子？有请小花童啊！来，我们见证属于他们的浪漫时刻吧，请见证。
有谁能把你降临我身旁，你是我的只是天使，为我能独占，没有谁能去。来来，咱们干一件更有意义的事儿。姑娘，你先跟阿姨道个歉吧，你说阿姨我过去不懂事，做的不对，我以后改啊，好不好？要不然就是气出内伤了啊。来来来来，以前是我不懂事，以后我不会再那样了。啊，行行行，这还好点。来来来来来，关起门来他可以做你的一切，门打开还有外人的时候，保持正常的社交该有的东西，好吗两位？哎呀，谢谢你们，请回吧。最后还要说，如果你们成长了，希望你们能够回看这段历史的时候，能够明白你们确实错了。让我们一起进入爱情保鲜剂。有网友提问说，我跟男朋友刚在一起不到一年，他对我还挺好的，但是呢他家庭条件非常好，而我们家比他家差很多，我一直没敢带他回家见我的父母，他曾说过不在乎我们家有没有钱，但是我觉得门当户对很重要，我现在压力很大，不知道还该不该跟他继续交往了。门当户对很重要，但是三观相同更重要，贫富差距只是其中的一项指标而已，我想你应该更关注一下其他方面是否相同。祝你幸福吧。再一次的谢谢现场以及电视机前观众朋友的收看和陪伴，我们下期节目再见，谢谢大家。